会到台湾去带别人旅游，哦，可能一个人的力量，一个人的力量有限，就靠你一个人可能是有限的有限度，但是一个接一个的话，你这样推广下去的话，知道吧？对越南好，爱护自己的国家，爱护自己的国家，怎么样帮助自己的国家，怎么样进步成长，来，所以去学就学很多，台湾有不好的东西就给他带回来，啊、哦。小袁难得有机会，有什么不懂的对台湾的，是，对有不明白的，还有感觉好奇的，你可以问罗叔叔啊、哦。对，你这样的机会多难得。你当我女儿也是 OK 的吧？是不是？对，罗叔叔专门从台湾过来来约我们见面，真的是很难得的机会。因为我都是一个机会，我刚好在 YouTube 我看这老师的，哎，还挺好的啊，所以我才跟他约，不然我从来我不会在 YouTube 我上面留言的，我从来没有过。啊，谢谢今天早晨呐、啊，罗叔叔，哎，对，啊，我昨天到海防去，哎，啊，我现在在北宁，现在北宁我就住在那个，罗叔叔从北宁过来了，我就住在旅馆，想就是说，其实我也是想就是认识哦，我们越南当地的人啊，认识一个交流啊，有什么东西啊？人就是要交流，多交流啊，这挺好的互动啊。对，你有什么不懂的，你可以问罗叔叔啊。这么好的机会，罗叔叔这么远跑过来，我介绍我的哎，出门在外一定要有个伴。不要让自己孤单啊、哦！那为什么我介绍我儿子年两同年？所以我有些年轻人，你们就好沟通，好沟通，你不要怕，待会你可以跟他留一个，你看是用手，是用微，我们越南是用手平台在交流，你大我们大陆是平台是用那微信嘛？微信、QQ， 台湾是用 Line， 对，越南的用 Zalo。Zalo， 所以我说你有 Zalo 没有？我那天吃饭挺好，那你下载一个 Zalo 吧，对，是啊，下载一个 Zalo， 然后对，没有啊，交个朋友回头，很多交流。如果说未来，你如果说真有这个机会，你想到越南来是吧？你们也可以啊，有什么朋友还是怎么样，可以介绍是吧？甚至于有什么好的，您哦，就台湾越南年轻人共同做一些。做一个好的项目格局，很多人呢呼吁我们组织一个，哎，台湾和越南青年 啊，大陆青年组织一起，哎，交流活动。对呀、啊，青年交流、啊，青年是社会的未来嘛。对对对对对对对，包括就是说啊，如果说未来怎么样，就是说多组互相交流，多一些同学哦、啊，也到台湾去看哦、啊，看了之后。看了之后，你才能够亲身，然后是 ZA， 亲身体会到，下回来，体会到，对，可以用说的，可能小袁的是号码，好像在小袁装的东西，你 Zalo 号跟他说一声。等一下，我还没注册好，还没注册，对，我们注册一下，以后有机会多和这个小哥哥交流一下。对，他比你大两个月，刚好因为年轻人有多的这个，怎么讲呢？有多的可能呢，兴趣点了，对，找可以多交流交流。你呢，可以多了解一下台湾的文化，哎，还有生活，包括啊，怎么讲啊，教育各方面，以后对你到那边留学呢有好处。然后小哥哥也可以跟你聊聊天，了解一下越南的风土民情，啊，以后他来这里玩了。对，你可以给他当向导。那甚至他找不到老婆，你可以再帮他介绍罗呗。哪里？罗大哥，这玩笑不能开了。没有，我说他帮他介绍啊。啊，介绍这个。不是他，不是他，那这个。门海门妹是一个。啊？门海门妹是数字是多少？门海。四二。二。四一。文开文墨是吗？
对，四二四一，对，四二四一不对，对，可以啊。英美是什么？硕字越南的硕字。哦，我听错了。我啊，明开明母就是四二四一。四二四七哦，四二四七，对，四二四七。我们现在给小哥哥做一个沙龙，让他们来联系，以后有多点时间的交流。硕字一定要记住，这个以后很重要。对，特别是你买东西不行，哎，你一听错很麻烦了。那个，你给小袁先自我介绍一下嘛，对不对？交朋友了，咱们对吧？你要给介绍一下。介绍。对啊，介绍一下你给他，他不知道你名字哦。What's your Chinese name？ 我姓罗，然后我姓罗。然后名叫凯威，对，罗凯威，凯是凯旋的凯，哦，罗凯威，对，威风的威，哎，啊，英文名字就叫什么 ？Matt， 对 ，Y， 然后什么？你嘞？你那介绍是相互的，懂吗？人家先给你介绍，介绍完自己马上介绍给他。Okay， 没有啊，我觉得你还没介绍完。哎，对，开始在台湾，你现在大学你在修什么？你学的是什么专长吗？桃园读书，然后学的是个国际企业，就跟管理有关的。那管理过得真的。然后主要是行销跟人资。做什么？行销跟人资。行销还有人资，人力资源管理资源。哦，行销人，我们叫 HR 是不是？ HR 是人资嘛、哦，然后还有行销是 marketing。marketing 和 HR。对对，这两个专业都是最好的专业。可以可以。你今年读几年了？现在大三了。大三。对对。明白了吗？明白了没？明白了。这个现在你给小哥哥介绍一下。我是华硕元正，21岁，我是东方大学的学生，我的专业是中文系。中文。你声音大一点了，大叔都听不到啊，他还要把耳朵贴过来才能听到。你声音大一点来。我的专业就是中文系，还有 MBA。好，你声音大一点，要自信，懂了吗？对，以后你现在已经是成年人了，以后走上社会了，不要害羞，大胆一点。我再介绍一下给他，给他听一下来，声音大点啊。去台湾读书，那个教授大一上去第一堂课，英文介绍自我介绍，全班面前英文自我介绍。没有他学的想去学中文哦，所以不用怕啊。对，这一样是想去学。教授肯定也是要中文自我介绍，是的，全班。我们很多，你知道在越南呢、啊嗯，越南呢，他们的人口结构啊，其实也是很复杂了，很复杂。是怎么样复杂？是指哪一方面？它的主体民族呢是金族，嗯，那金族呢大概是有80%的人，嗯，但是另外就是华人不同时期从大陆迁移来越南、哦、移民过来的，对对对对。可能这些人都不止几百万吧、嗯、可能有几百万是有了、嗯、应该大部分以地人应该大部分都从广西那边过来应该会比较多吧有福建也有台湾来的哦广东那边有那个祠堂都是广东那种对像你像我老婆她老家在南定啊她那整个镇大概全是正式后人啊迁来的他们的祠堂那边有家谱写得清清楚，明朝时候迁来的，是是是是，300多年了。他那里是整个越南最大的正式祠堂，全部都在那里。我们现在请越南朋友给我们上一支水烟，然后体验一下。对了，文化比那关刀呢？心胸，知道吗？对，好，你不要。啊，小哥哥，带他来喝这个。内向。
越南的茶，你开，这是越南的一种文化，大家都是没事的聚在一起抽抽烟聊聊天，这都是喝喝缘分，好叫茶达认识，哦，刚好认识一个台湾的啊，会晕哦，可以做很好的一个交流，甚至你没事你要学中文的话，打个电话，哎，就讲是吧，一次只能抽一下，对，抽一下，抽满抽饱，然后你也可以教他，有没有晕的感觉？我年纪大了就不好学了，病痛眼，三这三道那病痛，你抽烟多久了？三年了，那没事。